这个韩国有一团女团叫做 BLACKPINK， 唔知有偌红才好呢。这个明年3月要来高雄开演唱会，一开放红买门票，讲安尼秒杀虽袂了了。上界含的是一张原价8800块的票，这个黄牛竟然是换到一张40万，比蔡依林的一张黄牛票13万，还搁较喊几啊倍。有袂少的民众拢害头了，讲这个40万哦，拢会当去买台积电的股票咯。韩国女团 BLACKPINK 明年3月要来台湾开演唱会，10号45000张的门票开卖，无到1分钟随卖了了。真侪人还买无票，网络一个查，原来有的票却黄牛买去。抢了上凶的就是上贵八千八摇滚区，进入甲看，即马头一排黄牛票一张花到40万，甚至够114万，互民众拢感觉真喊。太贵。我自己的话，我是因为我平常不会看演唱会，所以我会觉得花这个钱不值得。有网友讲，40万拢会当坐头顶舱去卡达看卡球比赛，买衫台积电买票就好啊。40万我要是去东京15天14暝自由行好咯。对这件代志，主办单位回应，针对防检举的黄牛票座位号码，会取消座位来定位，嘛呼吁民众爱照规矩来。为着当看到啥新歌手，民众拢来抢票，不过买票之前嘛是拢爱想清楚，唔通捡黄牛怪气。